好，在这个年头呢，所有的艺人都非常注重这个健身塑形啊。你看，上至79岁的老戏骨王顺德，下至90后的歌手邓紫棋啊，平常呢没事儿都喜欢晒个腹肌啊、胸肌和马甲线啊，就能够引来不少的粉丝的追捧啊，直至偶像太励志了。那么从出道至今呢、啊，这个始终被黑的于正剧的御用女主角袁姗姗的啊，最近也是打算用自己的好身材来博得赞美。近日，袁姗姗自发微博晒出迷人马甲线，生怕网友看不出重点，人还专门拿手指了一指。之前的香肠嘴蛋花汤造型已经过时，袁姗姗同学自谋上头条之路。其实我现在没必要去跟就是很有名的演员去任何一个成功演员去对比吧，就是还是一步一步做起吧，因为不可能说袁姗成为第二个谁，我觉得袁姗还是袁姗姗。这年头晒好身材的女明星可不止袁姗姗一个，91年出生刚刚走红的歌手邓紫棋也是健美达人一枚。有报道指邓紫棋每天早上7点起就开始健身锻炼，风雨无阻无一例外，那么也就能理解为什么她小小的身躯能够爆发出那么强劲的音量了。要说身材好，已经红了10几年的小天后蔡依林也得算一个。之前为演唱会出彩，不惜学杂技，那么练个马甲线、穿刺机什么的，自然也是小菜一碟啦。除了，健身房可以练到的肌肉线条之外，其实钢管会练到更多不同的部位。一向标榜着有着 S 型曲线的，还有已经生了3个娃的台湾地区金牌主持小 S。虽然1978年出生的她，如今已经是奔4的人了，但是依旧保持着少女般的身材。那么辣妈背后付出多少，也只有她自己才知道了。我真的是被逼很紧，被我自己逼很紧，因为前一阵子我真的是蛮胖的，然后我老公他就用眼神告诉我，比如说他就会这样打量我，我就说你干嘛？他说你那个肚子那边，我说这怎么胖了还怎么样？他说就是有一点肉，所以我就想说。我自己也觉得胖，然后老公也觉得胖，那干脆就来好好减肥。俗话说，一份耕耘一份收获，夏天马上就到了，大家一起跟着明星们运动起来吧。新娱乐在线综合报道。